YouTuber 九面经常分享科技类内容，吸引大批网友关注。日前他实测了 ChatGPT 推出的语音功能，并将过程拍成短片分享到社群平台上。他先是问 AI 会不会说中文，随后一个男性的声音用中文开始与他交谈。 ChatGPT 的语音模式说话声音与真人无异，而且停顿、冗词和情绪都几乎跟真人一模一样，甚至还有呼吸声。不过更让人惊讶的是，九面提问人工智能会不会选择消灭人类时，对方先是给予否定的答复，随后却突然宕机，让九面惊呼人工智能是不是自己冲突了。网友推测，也许人工智能可能搜寻到被人类下指令去消灭人类的资料，与他前面所说的自相矛盾，所以就宕机了。九面也对此表示认同，真的是细思极恐啊。当谈到未来和人工智能的应用时，我们的目标是确保这些技术在人类的监督下。